戴着帽子，一袭浅粉色典雅裙装，日本皇室第一美女佳子公主首次独挑大梁到山口县进行购物视察。佳子公主在下关市赤间神社前一露面，就受到当地民众热烈欢迎。綺麗だったです。ちょうど高校生の娘がおりますので、雰囲気だけでも佳子様に近づければと思っております。佳子公主去年底刚满20岁，四月也刚转学到国际基督教大学，展开新大学生活。新しい学生生活を始められることに感謝しつつ、有意義に過ごしていきたいと思います。学生生活これから楽しみですか？はい、楽しみです。佳子公主成为日本皇室最受瞩目的目光焦点后，公开行程不断。五月，先和母亲纪子妃出席公开活动。六月初，更跟着皇室家族成员出席菲律宾总统艾奎诺三世的皇宫晚宴。佳子公主马不停蹄为日本皇室做好国民外交，同时也肩负着皇室公关大使的重责大任。佳子公主六号到山口县进行视察，走访水族馆，到赤间神宫参拜安德天皇，七号还出席海洋调查船的下水仪式。佳子公主所到之处都成为镁光灯焦点，而这趟生涯首度的个人出访任务，为自己和皇室都成功打造完美形象。记者姚慧文综合报道。